你还不知道的业内领先汽车空调管路焊接机——奔腾激光焊接机，告诉你：一台激光器，多台加工站搭配，封闭式钣金外围设计，采用统一品牌的视觉定位系统，支持20多套工装家具，一机多用，操作便捷，避免装架问题导致的废品。高合格率，可达欧美碳排放标准，能耗低，污染低，性价比高，节能环保的好帮手。30年激光焊接的领先品牌，支持产品定制服务。想要了解更多行业信息，点击链接为您安排。